这边一直来，全部都是这种关押犯人的牢房。准备继续先给你看。你可以想象吗？我看这个地方的大小，顶多只塞得下四个我，然后到底是怎么样可以承受这样的生活？大家好，我是王狗，我现在人呢就在这个柬埔寨的监狱。最近大家呢对于柬埔寨的印象不外乎都诈骗、猪仔、卖器官嘛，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这个价目表就知道自己到底值多少钱。那除了上述这些新闻呢，在也有台湾有网红来柬埔寨探险这个新闻嘛，也有流传他们在里面吃鸟饲料，然后坐着睡。他们的总理洪马内就声称说，柬埔寨绝对不是这一位网红所讲的这样子诈骗罪恶如此猖獗。所以我就好奇，柬埔寨的这些传闻到底是不是一个都市传说？这一集我将带大家走入柬埔寨，探索当地曾经最负盛名、金边的 S21 监狱。希望看完之后，能让你更认识什么是柬埔寨。来，特爱给尤杰朗干部接，他接不带来 kidnap， 特爱门脸毛。要谈及总理洪马内对于晚安小鸡事件如此愤恨不平的原因，就不得不提到我们这次所探访的地点——金边的 S21 监狱。开始前，请各位先听一下这段历史。距今49年前，也就是1975，柬埔寨发生了一段所有高棉人至今都不愿提起，同时也被外媒称作是亚洲近年最严重的人为灾难——黄色高棉。黄色高棉是发生在1975到1979年之间，当时波尔布特领导的柬埔寨共产党推翻了原有执政党，成为新一代的统帅，并在短短的3年间对整个国家进行大规模的屠杀。肃清了200多万的人口，要知道当时柬埔寨人口只有700万人，等于你身边每4个亲朋好友就有1个人被过世。更可怕的是，这些受害者并没有犯下什么过错，一切只因为波尔布特推行所谓的农业社会主义，他提倡都市就是犯罪的温床。而波尔布特为了从根本上改造人民，让整个柬埔寨变回农业社会，推行了一些非常不人道的运动。一开始，波尔布特谎称美军要对柬埔寨进行轰炸，要求金边的居民们不得携带任何财产，并跟着军队撤离金边，承诺3天内就会让大家回家。若有不服的民众，当场就会被军队肃清，而一些无法移动的老人、残疾人士就被流放在金边都内，任其自生自灭、饥饿致死。而这场被称为死亡行军的大迁徙，造成数万人因为染疫、饥饿、凌虐，甚至是直接被军队枪杀而死亡。而波尔布特原本3天就能回家的承诺，当然没有兑现，而他甚至为了根深蒂固所有人的共产思想，于是消除家庭的观念，强制把孩子从父母身边带离，并规定夫妻2周才能见一次面，强制把男人、女人、小孩独立管理，分派到各自的集体农庄，开始他所谓的农业改革。若是不服从或有异己思想的人，连带着子女、配偶都会一起遭到军队的肃清，甚至是强制关到监狱拷问、凌虐、强奸。直到1979年，柬埔寨共产党被对晚安小鸡喊话过千万别侵犯的柬埔寨前总理洪森一行人建立起的政权推翻，成了现今的柬埔寨共和国。这段历史悠远流长，所有50岁以上的柬埔寨人都有经历过，也同时是他们最不愿提起的事件。然后影片最后我有访问一些柬埔寨人对于台湾这次事件的想法，大家记得看到最后。而我今天探访的这座 S21 监狱，也就是红色高棉时期一所由高中改建成的监狱，他关押过上万人，但最后活着出来的仅仅只有图片上这12个人。
关押这些无辜的民众的房间，当初就是会把他们靠在这个床上，就像是照片上面的这样子。生活在幸福台湾的我们，真的很难想象，才相距四五十年，还会有人遭受这样子的对待，甚至现在还有很多的国家，都还是有这样子的情形。你看这个照片里面，其实地板都是斑斑的血迹，甚至到今天，你们看地上，都还有血迹的存在。其实大家可以想一下，身边每四个朋友就有人会死于这样政府暴政之下。其实这件事情听起来非常像电影故事，但是其实它却是千真万确的发生在你我身上。其实想一想，真的非常沉重的压力。当时这个赤柬啊，红色高棉，为了他们的暴行，创作了一个洗脑大家的音乐，可以给大家听一下。chiêng đại bồ đề đồng đồng có chia chôn chiêng tam hoa có ca sĩ có ca nhà chôn chiêng du về chôn để xong mai nâng lên đi。这间教室呢，里面还有留着他们残存下来的抑郁特别的学习，是他们当时留下来的东西。哇，把人这样吊着，再把另外一个人的头埋在这个水缸底下，之后那个水缸的人，啊，还有上面吊着他们的这个吊环都还是留着，非常的恐怖。这个教室里面呢，全部都是当时受难者的照片，让人感到非常的难过。不知道这个能不能给大家看，就加减来看一看。当时的我只感到沉重与无力，近乎快要喘不过气。这个黄色的光就是我现在的心情。还有旁边那一条整个长廊呢，它全部都是人的照片。是罪大恶极的犯人就算了，可是不是，他们只是跟我们一样普通的平民百姓。看起来可怕就算了，看如果我离开这个房间，外面的铁网围着不让出去。这个地方虽然是一个校园的格局，可是让人感到非常的绝望。这个 Building C 一楼的牢房，哇，这个真的跟监狱没有两样，墙上血迹斑斑，你能想象待在这里面的压力有多大吗？我只待了30秒，我就想出去，快跑！逃离这个赤柬之局。如果已经感觉承受不住的观众，请麻烦跳过后面的片段，因为接下来的画面有星星用具以真人的骨头，是极其的写实且沉重。他就看到他们会在这里面做武功，就是把他身体用老虎钳夹开一个洞，把武功放进去，然后这个是会把他手绑住，让他闷在这个水缸里。映入眼帘的就是当时的罹难者，后人把这些骨头排成了柬埔寨的地图，以纪念这场灾难。看到这，我不免感到鼻酸，所以接下来我停机了许久，直到隔天才录剩下来的后续感言。对，大家好，今天没有都市传说，可是还是有后续感言。我这一次去探访这个 S21 监狱呢，我当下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难过且沉重。
手。可是呢，难过之余，我就想到过去世上就一直不断的发生掌权者滥杀无辜的事件，这让我想到我曾经看过的一篇文章：小心你的优越感，掌权者很容易因为优越感而去排除异己。原因在于，优越感需要透过自我的认同来建立。但如果今天你的世界观里面出现了一位能力比你还要强的人，那作风比较残暴的掌权者可能就会将之移除，就像柬埔寨的这位波尔布特，又或者是著名的希特勒。所以以古为鉴，这个道理也可以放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时刻砥砺我们自己的心性。另外呢，这是我暌违八个月以来发的第一部影片嘛，我看到社群有讨论我的留言，D卡有人问我的状况，媒体新闻的报道，讲真的，我挺感动。不然其实我认为我都没有发作品，我应该要被大家遗忘才对。现在呢，我终于可以正式的跟大家说，我很好，我没有事情。会休息这么久，一方面是因为我前面去了太多的灵异景点，导致呢我的身体渐渐的触碰到那方面的事情，我就会觉得头晕、打哈欠，甚至是想吐。所以呢，也是让我自己强制休息看看，看之后如果再接触到，还会发生什么样的事件，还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另一方面呢，现在也是我人生二字头的尽头了。到这个阶段，好像就会开始思考一些人生之后更远更广的事情，开始想，难道我这辈子就一直是做这样子的事情吗？所以也算是跟我自己对话了。总之呢，大家不用担心，也谢谢你们的关心，我非常的感动，你们人真的都非常的 nice。然后另外呢，我看到新闻有发我讨论晚安小鸡的言论嘛，就其实我想要澄清一下，我去到柬埔寨并不是要消费晚安小鸡，只是因为我跟他呢是同属灵异探险的创作者，所以呢我清楚的知道今天发生在他身上的这件事情也非常的有可能发生在我自己的身上，所以我才想要用历史的角度来参考这整个事件。当然我们是不可能真的是直接到他的监狱去看他嘛，如果真的去到他的监狱看他，然后把这个拍出来，他的家人看到一定会非常的难过，同时祝福他赶快出来吧。然后透过他这个事件呢，我同时的也观察到，其实呢台湾人真的都非常的善良，虽然他的新闻底下也有不少的酸民，可是呢从他演自己被军人抓到，以及他造假到被大家发现，都还是有不少的人祝福他，希望他没事，希望他赶快回来，而不是就这样子对他落井下石。就像我消失这么久，你们还是仍然在关心我，这也都是你们善良的表现。所以我想跟大家说，你们都很棒。我觉得人生短短几个秋，我们能够像现今这样安稳活着，可以观看这个网络上的影片，我觉得就已经是非常的幸福了。那最后，我前面有提到我有去访问了柬埔寨人对于晚安小鸡事件的看法嘛？那原本我是想说把它剪进去，可是后来不如我把它剪成短影片放到社群媒体上面好了。OK， 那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可以帮我点赞，喜欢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